今天戴帽子的原因是因为，今天戴帽子的原因其实是因为我想去染一个头发，但是呢，我还没染完成，因为今天时间来不及。反正我已经想好要染什么颜色，但是因为这个颜色比较复杂一点，所以现在还明下次再给大家看。对，不是啊，你知道为什么我后来还是决定去染？因为我本来要去染头发，但我本来想染的可能就没有变那么多，就是。我本来想的颜色可能是比较接近我原本最近的样子，然后呢，现在因为我就是延期了嘛，但我还是想说不行，我还是去染一下好了，我就是给自己一个转换心情，然后我就选了一些特别的颜色，但这个颜色就会需要比较多的那个。眼就是比较多的，反正就是我还没染完就对了，我还要再去染，因为我今天太赶了。对啊，打玻尿酸顺便漏毒，顺便那个医美一下，每一只手指都不一样。就是阿贝昌说他要带我去，就是他认识的店一起做，这样本来是这样讲好了，然后后来也就对，就延期。反正等到演唱会日期确定之后，演唱会的钱。一个礼拜我就会去做指甲，你看我本来都已经想好，而且我本来的计划就是，就是这个礼拜的直播完之后，我要去染头发，所以大家是不会看到我的，就是大家看到演唱会的我是。就是没是发色不一样的我本来是这样想的，就是。对，但就是反正这些现在都是平行时空发生的事情。对，本来是想说直播完之后我去染头发，然后大家看到演唱会出来的我就会跟演唱会就会跟直播上面长得不一样。对，对，想给大家惊喜。对，刚好是染好上阵的状态，本来是这样想，但现在也没关系了，现在就没差了这样子。